Revoir Paris. Un petit séjour d'un mois. Revoir Paris. Et me retrouver chez moi. Seul sous la pluie. Parmi la foule des grands boulevards. Quelle joie inouïe d'aller ainsi au hasard. Bonjour, 我是梅儿，欢迎来到梅儿的飞行记录器。今天又到了星期四的午后，你们好吗？不知道你们听我的节目是在下午白天还是晚上呢？通常我录音的时间可能是一大早醒来的时候，或者是晚上睡前的时候。今天呢，想跟大家谈一谈秋天。L'automne, 法国的秋天。给大家念一首秋天的诗。一早醒来，空气中有种冷冽的香气。我深深呼吸，听见不知名的鸟儿在天边啾啾。抬起头，苹果树上的叶子开始褪黄，才一叶掉落了三分之一，它们轻轻偎在湿润的藓台边，些许经蹲坐许久。秋天真的来了。我们先来听一首秋天的音乐，叫做 Falling Catching。刚才我们听的这首曲子是一位冰岛的女歌手，她的名字叫做 Agnes Obella， 她的一首钢琴曲叫做Fallen Catching。 我觉得这首歌这首曲子非常适合秋天的来听。在法国的秋天其实是一个蛮浪漫的时候，比如说我就很喜欢那个早上起来的时候有一种很微凉的感觉。怎么说，只要你一打开门，空气中就有一种凉飕飕的感觉，然后还有一种微微湿润的这种空气的清香，然后你就可以在远边的天边听到鸟儿在那边啾啾啾的唱着你都不知道是什么的歌，然后很有趣。然后我就会试着穿着我的睡袍，然后虽然有点冷，我就会拉紧了我的睡袍，然后就穿着我这个花园工作的鞋子，然后就踩着这个花园上面长满了一些杂草藓苔的这个
的路，就这样踩过去。然后我就很喜欢到花园里面的树下去呼吸一下这个，秋天的味道。秋天味道很有趣，就是它可能前一夜的时候你还看到，树上它有红色、黄色的，甚至有一点青黄色的这个绿色的树叶还挂在树上。结果一个晚上你一开门，觉得凉凉的感觉呢，结果这些树叶就在一夜之间掉落在地上。这种感觉是很特别的，常常会有一点惊讶哦。惊讶在我们的这个大自然的万物哦，可能在短短的时间就必须要回归到这个生命的周期跟轮回。那在法国人的秋天的时间都在做些什么呢？第一点呢，他们一定会把花园的一些杂草清除掉，再来呢，必须要把玫瑰花把花园的玫瑰花，用那种大的这个，剪树的这个夹子把玫瑰花，要好好裁修剪一下，因为玫瑰花很有趣哈，不知道大家都知道吧？我在想，就是玫瑰花其实是一个，虽然是多刺的，虽然可能有一些，韧性的一种花，可是它很需要我们帮它裁剪。每次裁剪的时候呢，就必须要，每次它只要开完花哈，玫瑰花开完花以后，我就会很高兴，就是我们必须要帮它剪，而且要很认真的就把它大剌剌就剪掉。比如说要沿着花朵开花的地方，你要沿着往上面下，往下面算，三个蕊心，三个心哦，然后你就这样大剌剌剪掉，稍微有一点斜斜的。那秋天这个季节是最需要把玫瑰花剪得很短很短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不只要剪一点点了，这个时候必须要把玫瑰花整个这个，剪到大概就是只有1/3剩下的地方，然后还要把玫瑰的枯木啊，旧枝都裁去。所以我觉得很有意思的就是，因为玫瑰花它虽然这么的韧性，美丽，可是它又非常需要我们帮它照顾它。然后到秋天的时候，一定要把它很认真哈裁剪，因为它明年呢春天的时候呢才能够开得非常的艳丽，非常的可爱。再来就是玫瑰花裁剪之后呢，还有一些树啊，一些树木的枯木啊，树枝也都是必须要裁剪的。然后呢，我记得就是在秋天的时候呢，我都会穿着我这个花园的这种胶鞋，我的花园的红色的胶鞋，然后穿着我的花园的裤子，然后呢，我就要就是要穿得很农妇的去做这些事情咯。然后其实我很喜欢在花园里面工作的感觉。因为我可以很专心的去跟植物啊、跟土壤啊、跟大自然相处。然后在花园裁剪之后呢，裁剪了花园，修剪了玫瑰，然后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法国人在这个时候呢，都会拿一种像是那个大大的耙子那种东西，那种东西要做什么？扫树叶，扫树木下面的树叶，然后树叶掉了满地之后呢，除了觉得很浪漫呢，感觉一下秋天的感觉之后呢，就是要拿这个大的耙子把这个秋天的落叶扫干净，
因为呢，如果花园的落叶呢留在这个原来的树下，原来的玫瑰的花丛的下面，其实它是会长一些细菌的。所以其实就是法国人的习惯，就是一定要把落叶全部扫起来。扫起来之后呢，就是要避免这个花园的树木啊，它会感染到一些病虫害，所以就是除了修剪玫瑰、修剪枯木，然后好好整理一下这些多余的花丛、树叶。除了玫瑰花以外，薰衣草也要剪啊。薰衣草大概在这个时候就必须要把薰衣草的这个花丛剪成你希望它明年长成的样子。所以其实这个时候剪了玫瑰，也会剪薰衣草。也会剪一些树，然后之后就是要扫掉落叶。然后呢，当然呢，除了做这些收拾工作的花园工作以外呢，还有一个就是在10月份、11月份的时候呢，就是法国人必须要种球茎的时候，所以呢，今年我就选了一些球茎啦，比如说像郁金香的球茎啊。像风信子的球茎啊，或者是像铃兰花的球茎啊，只要是球茎的植物，都是在秋天的时候必须要种植在土壤里头。然后呢，种植的方式就是用一种，圆圆的这种，这个要怎么说，就是一个圆圆的窟窿，然后要把它挖一个洞，在土壤里面挖一个洞。然后把球茎呢，根部要朝下的种下去，之后就挖了好多个洞，在花园里面挖了好多个洞，以后就要慢慢的一颗一颗一颗的把这个买来的球茎哈，种子种在这个洞里，然后每一次大概最少都要挖个30公分，这是最基本的，不然就是可能有时候有些球茎它会长比较高，我们就要挖40公分的这个洞。或者是50公分的洞，然后所以呢，这个之后挖好了以后，球茎也埋好了以后，再把土壤都盖好。然后如果说有人想要种苹果树啊，种一些果树啊，梨子树啊，樱桃树啊，秋天也是这个时候，也是种树的时候，所以这个时候应该是修剪花园，还有。在那个种植植物的时候，种了球茎，种了这个果树、花树比较大的树以后，它多长一根球啊？以后呢，就是要准备准备帮植物过冬。那这个时候呢，怎么样帮植物过冬？我们刚刚说过要把落叶扫干净啊。落叶扫干净之后，其实也不会丢掉，会拿来当做这个肥料。然后呢，再来就是要去找一种叫做 Eco 的棒，就是一种像是细薄薄的这种松叶哦，然后让它可以铺在我们刚才已经清扫干净的这个树木底下。所以，我们就会把这个，整个整理好之后呢，就会把整个树叶铺在这个，这个 Eco 的瓣哈，就是或者是败叶，就是一种松叶哦，细薄的松叶，然后还有一种像是一种稻草的东西。铺在这个花草的树木底下，那这些东西都做好呢，就是可以准备替家里的花园的植物过冬了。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再回来哦。